这个啊，在中共国啊，现在越来越多视频出来，医疗系统面临崩溃啊。北京、广州疫情大爆发，抢药潮、抢疫苗、抢物资啊。布洛芬啊，说排了2-3小时队才买了6粒布洛芬，说所有的布洛芬不是没有，而是大把，但是就不卖，故意不卖。说上面啊下了命令，就是不卖，就故意把这货啊给收起来、藏起来。医疗系统，哪怕火葬场、殡仪馆都大排长龙。说殡仪馆现在火葬啊，要烧个尸体都要3万块钱去插队，起价3万啊，都网上一直叫价。插队插完还得再等5-6天，否则至少1个月以上。这在北京啊有视频啊，大家可以去看。就在这种情况下，你看习共他在干啥？他还在厉兵秣马，准备着军演，是吧？啊，这个军演就连北约大使都看清楚了。新闻周刊啊，你看的那一篇，北约大使直接说中俄共享工具包，瓦解西方。这工具包是啥？就是一个委婉的说法，就是各种啊共享各种方式、工具、武器，大家是共享来破坏、瓦解西方的体系。这个其实啊都看得清楚，中俄就是一起的结盟的啊，共享一个应该与北约有关的工具包，这就是一系列的，就是这工具包包括啥？包括外交的、金融的、货币的，就所有的东西啊，基本上说白了就是武器化的东西，这就叫工具包。在国家层面，这工具包就是武器化的东西，是吧？